谢谢你的花，谢谢你的惊喜。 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这花是送给卢婉婉的，麻烦你出去。我知道，范姨都跟我说了，你要跟卢婉婉表白，所以我抢先过来了。既然你知道，就请你出去，我不想他误会。他已经误会了，我刚刚的话就是故意说给卢婉婉听的。他刚才就在门口，我就想问清楚，全校都默认我们是一对，我也以为我们有彼此喜欢的默契。 只是都碍于面子没有说出来而已。可是你为什么会突然喜欢上那个卢婉婉？放手，我不需要和你解释。我这次不会再放手了。之前一直都是我太矜持了，我一直都觉得谈恋爱这种事情就应该男生先表白才对。可是直到现在我才明白，我再不主动就都来不及了。我怎么可能输给卢婉婉呢？ 干什么？不是说好了要公平竞争的吗？对。所以我来了，来竞争他。凡事要讲究个先来后到吧。我话还没说完呢，那你得等等了。是我先跟他表白的，先来后到。你要说的话，等我说完再说。婉婉<晚>，你也等一下。刚才关爱和你说的话，我都听到了。 你送花给他，他喜欢你，愿意做你女朋友，恭喜了。但我们的事情还没解决，我跟你表白了，你的回答呢？就算你喜欢关汉，也要先拒绝掉我才行啊。是你说的，游泳比赛结束之后就给我答案的。 答案，答案我已经知道了。你要拒绝我，但我来这里不是来听 no 或者 yes 的。我想要理由。我对你的表白是很真心的，所以我希望你拒绝我的理由。 也是真心的，不是敷衍，也不是玩弄。好了，你说吧。说完了。 你笑什么？我很可笑吗？很可爱。拿着。你这么可爱，又收了我的花，我怎么舍得拒绝你呢？你的小脑袋瓜里每天到底在想什么呢？难道里面装的真的是水吗？ 可刚刚关爱明明说，理由我没有。喜欢一个人需要什么理由？但问题我倒有一个，陆婉婉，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 那你现在就是了。你们太过分了！不好意思，我说完了，你说吧，我回避。公平竞争，这话我先拿走了。 哪有这样的女朋友？你们太过分了！人初喜欢我，他居然也喜欢我。这束花果然是送我的。